有了这间房，再也不怕老公睡觉打呼噜了。卧室安装分分合合床，老公惹老婆生气，床板直接旋转，把老公丢入床下，让老婆独享大床。床头安装分贝检测系统，天花板安装大衣柜，老公的呼噜声超过10分贝，床中间升起铁栏杆，超过20分贝，天花板直接降下大衣柜，把老公扣住，隔绝声音。右侧阳台养上几只可爱的橘猫，呼噜声超过100分贝，床直接把老公弹飞，让老公和小猫咪玩耍，培养感情。前方安装整墙大衣柜，每个隔间放一个马桶，孩子们全都睡进去。关上柜门，安装100寸大电视，隔绝噪音，给老婆一个安静的睡眠环境。